这个脑袋在这里望着的，肯定是饿了好久。这一条有点大哟，今天最大的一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水猴子。今天啊，有一位老板啊，他说他要收购我们的鳝鱼，我们抓多少他就要多少啊，价格还不是问题。走，我们去看看啊，他能给咱们出个什么价？现在我们已经到地方了啊。原来这个大哥是开烧烤店的啊。啊，老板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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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板，你就是跟我订鳝鱼啊？啊，我好不容易才联系。我很好奇的是，你能给我多少钱一斤？现在市场价大概应该是40左右，你扣起来，我就给你收40就说噻。40一斤啊，这个还挺好。在我们四川抓鳝鱼啊，不要本钱，哪里都可以随便抓。老板，我看你这个招牌啊，每天都要去抠土鳝鱼，你也会抓鳝鱼啊？就是因为现在货少，抓不到土鳝鱼，量大量小啊，所以说找到你千万你喊你来我抠啊。没问题，那我现在就去给你抓，抓完了待会儿晚上给你送过来。可以，没得问题。好，走。你看这一片，好几个鱼塘，这鱼塘里面啊，看着都有货。走，我们下去看一下。走这边。现在我们已经到鱼塘边了啊，在四川这边钓鳝鱼啊是不收费的，但是的话，鳝鱼就没有湖北多，一般一个塘里面就1、2条，有时候就几条，甚至1条都没有啊。现在我们先来找一下。在这里发现一个石缝，我们把它搬开一下看一下。一般这些鳝鱼啊，都藏在这些石缝里面。先试一下，今天这个温度啊，只要有鳝鱼，开口应该会很快的。放在这个洞里面，轻轻的摇晃。喂，来了，有，我第一条，呵呵1两啊，1两，还可以，1两40块钱一斤的话，4块，来给它加点水。好 ，OK， 我们再继续找啊。这里有一块小鱼田啊，已经水放干了，这边上还有人抓过鳝鱼的啊，我相信他抓不干净，咱们下去再找找看。这好像就是一个鳝鱼洞，不过好像很小啊，是一个。这里冒水了。往这个田坎上面钻的，洞还挺多，鳝鱼不大。好，钻到这上面去了。哦，你看这个鳝鱼洞，2层的还是。哦，尾巴在这里，看到没有？这里。来，第一条，四川的鳝鱼就是很小，这个田坎抠了之后，一定要给人家填好。你看这里就是被人家抠过的，不知道抠到没有？找一下来。哦，这里还是个洞啊！哎，已经能摸到鳝鱼了，这里还可以。走，哇，这么大，这么小的鱼田。刚刚那个都好小，这么大。这条半斤是有的，被抠好了的。你看这上面的沙洞，这四川这个相当于金货了，40块钱一斤，20块，很少见的这么大的。再找一下啊，你别看这小鱼田不起眼，它还有大货。哦，这里鳝鱼洞，好像不在外面，这个也在里面。哦，尾巴在这里啊，又一条，1两。我们在这个石头缝这里啊，发现一条鳝鱼。
咬住了，一放进去就来了。哦，这么小，我还以为有点大。这个有个1、2多。扛住，再找一找。这个缺口这里发现一个洞。哦，来了。哦，没吃稳。来，轻轻的摇晃，送钩旋转。哦，这条还可以哦，这条有个3两，有一条。再找一下啊，现在有多少了？1、2斤鳝鱼啊，2斤啊，2斤还是太少了，争取再抓个3、5斤啊，因为四川的鳝鱼还是比较难抓的。算了，应该没有了啊。这些塘看着环境都挺不错的，一个塘就1条、2条的，甚至1条都没有。换地方吧，估计这样下去今天要加班了。现在天已经黑了啊，今天下午咱们一共就抓了这么点鳝鱼，2斤多一点啊，我实在不甘心。所以啊，今天晚上我们又来到了一个鱼塘边啊，准备夜钓一下，看看晚上会不会好搞一点。走，看看这下面这些石缝啊，有没有鳝鱼？看着环境很不错。轻轻的摇晃，它只要有鳝鱼的话，很快就会闻着这个味道就过来了。诶，咬了一口，我出来了，来，直接咬着就出来了啊！今天晚上第1条还可以，有个2两啊。这怎么有个洞哦？受伤了，这是不是被鳝鱼咬的呀？这是被鳝鱼咬的，应该不小。有小必有大。摇晃，来盖一下，接着找。晚上的效果就是要好一点。这里又发现了1条，就在这石缝这里，就把它兜过来了。你看这个脑袋在这里望着的，肯定是饿了好久。这一条有点大哟，今天最大的一条，啪呲，下去吃啊！中了没有？哦，勾到外面，就剩了一点点皮。这条还可以，有个半斤啊，半斤多一点。今天最大的一条，盖住，拿捏这个石缝啊。一般它有鳝鱼的话，很容易有很多条在这里，所以我们多试一下。同一个位置啊，第2条，脑袋在这里。哇，没勾住它，来，在这里。哇，这个怎么搞？4点底送的。哇，第2条，这条还可以啊，勾得深了一点点。来，第2条稍微小一点点，4两。我感觉这个地方还有，再试一下，看到希望了啊。那个下面那个石缝那里啊，刚刚露了个头，退进去了，咱们下去收拾它。就这里好像啊。哦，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个脑袋吐泡泡了。看样子应该是饿了啊。来，饿了就出来吃东西噻。来了来了，吓我一跳。给我
多出一点点。哦，这条口有点大哦，差不多半斤。来，又抖一下，哦，小心一点。哦，来，20又到手。我再等个，看它出不出来，再冒混水，哎，来了。怎么你还是勾不上啊？明明都送勾宣传版本真是勾到上嘴唇了，2两多，还可以啊，还是没让它跑得脱。哎，惨死了！哦，到位。这我们回去啊，那边的铃铛又响了，说明那边又有鳝鱼咬钩了。这那个枯树桩那里啊，又发现了一个鳝鱼脑袋。我推下去了，吓到他。刚刚就在这里。是不是看错了？没有，看到他推下去的呀。我来了，吃了一口。我在这里啊，看没有？看着还有点大呀。哎，看到了。嘴巴有点大，勾不上，那个钩子太小了，要不去拿个大钩子吧，我感觉。你看，大的。来，漂亮，4两多。盖上。现在已经钓完了啊，大家来看一下收获吧。今天晚上坚持还是不错的啊，还是又搞了好几斤，7斤鳝鱼左右啊。现在我们去交货，走。老板，货来了，你看一下。哦，那个盘爽得很哦。80码，绝对是土鳝鱼。来称一下噻。称在那边。称在哦，好。来，我看，等一下，我来给你抓，去个皮，看一下这一条有多重了。你看，5两多。哦，这个盘还爽得很哦。正宗的土货。有5、6斤多，现在都3斤多。4斤了，4斤了，有5斤哦。这个房山养的它是那个水要掺少点，是不是？对。碳水。可少一点。来5斤6两。5斤6两，5斤6两，41斤，4、5、200，4、6、24。224。好。是不是224？要哈，爽很哦。今天啊，收入224元啊，你们看一下，满不满意？满意。那个房山80。明天抓了又给你拿过来啊。可以，明天抓了就给我拿起来。